9月10号晚，第十五届中国长春电影节金鹿奖十项大奖揭晓，《我和我的祖国》获评最佳影片，《春潮》斩获最佳导演奖、评委会大奖，男女最佳演员奖分别由海拉提·哈姆、任素汐获得。长春是新中国电影的发源地，也是中国电影腾飞的摇篮。长春电影节始于1992年，是中国四大电影节之一。我和我的祖国获评最佳影片，总出品人傅若清表示，在今年的特殊情况下，对创作者和创作单位来讲，到现场领奖无疑是最大的荣誉。傅若清说，主旋律电影未来会用各种各样的形式来表达，让观众有更多情感共鸣。以人民为中心的，实际上更多的是贴近我们普通观众，和普通观众的有情感共鸣。这样的话呢，这样的影片呢，它就从根儿上就可以去所谓的原来的主旋律，而使大家觉得它更容易被感动，更容易产生共鸣。斩获最佳导演的杨丽娜是吉林长春人，她的作品《春潮》是在长春拍摄完成的，是地道的长春出品的电影。杨丽娜说，被誉为电影城的长春拥有新中国第一家电影制片厂长春电影制片厂，有丰厚的资源和丰富的经验，希望长春电影节能够越办越好。这次我是觉得长春长影有很多新气象，对，有一些展映单元啊、竞赛单元啊，然后我觉得大家都跟往届都有所变化，对，有所提升，还是很好的。我也特别希望我们的长影越办越好，因为我们的长影就是有那么好的历史的背景，对吧？然后再有那么多的丰富的经验和资源，对，我特别希望我们的长影电影节办起来不输给其他的影展。海拉提·哈姆凭借《远去的牧歌》获得最佳男演员奖，任素汐凭借《半个喜剧》获得最佳女演员奖。其他奖项方面，周深、刘璐凭借《半个喜剧》获得最佳编剧奖，申奥凭借电影《受益人》获得最佳处女作奖，攀登者获得最佳技术奖，张东亮凭借《攀登者》获得最佳摄影奖，胡杨凭借《那时风华》获得最佳音乐奖。